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虎扑汽车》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601集。我挑了一款变形金刚当中最重要的人物 Optimus Prime 的玩具来做1600集的首次更新。那当然也是我们大年初一的首次更新了，来自于《领袖之证》第三季的玩具 Beast Hunters 是它第三季的主打的标题。那这个 Voyage Class 的 Optimus Prime 是美版的。那先提一下 Beast Hunters 的玩具呢？几乎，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只有这款 OP，它的玩具的造型有出现在动画里头，其他的 Beast Hunters 的玩具呢，都是空有玩具，但是没有在动画里头出现相对应的造型，应该是通通都没有。那所以说，这个动画是很明显是被腰斩的。那领袖之证，草草收尾，大家也都觉得很可惜。那我们今天透过玩具呢？做一些简单的小缅怀啊！这个玩具呢，当时其实在台湾的反斗城或是一些大卖场是堆积如山，几乎没有人要的。当时我记得跌到500块钱台币一个，还是卖不出去。但是随着它的供货量停止之后，年代的流逝之后，这款玩具是推出于2013年的年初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那至今刚好10年，呵呵，刚好10年前的玩具了。现在它的价格呢，我们可以上网去查一下，绝对是高出于它当时的原价，已经可能要甚至翻倍，甚至你可能也很难去找到，也不容易，用合理的价格给买到了。那我入手这一款的话呢，是前一阵子呢，刚好有一位变形金刚的迷友呢，他进行大脱坑，一口气出掉了50多个玩具里头，其中有一个呢就是这一款啊，全新的。Voyage Class 的 Optimus Prime，那我就把这一款玩具呢给留了下来。那为什么我用车形态作为开场呢？我们的节目呢正常都会以机器人的状态做开始，原因就是因为呢，在多年前，如果我没有记错，应该也是2013年吧，我当时有做过这一款是日版的配色，那这是。北京的变形金刚同号魔幻蓝天来台湾自助旅游的时候呢，到我店里头来赠送给我的这款玩具，我至今一直呢很珍藏它。那由于当时已经做过日版的机器人变成车子，所以这一期呢我们就从车辆把它变回机器人。那它的配色主要就是绿色跟蓝色透明件的差别。这款美版当时也是为人诟病，就是说你怎么配了一个这么诡异的绿色？但是当时觉得它很诡异，时隔10年之后，突然觉得哇塞，这个绿色好像比蓝色感觉还要再更帅啊！这个果然，时间的流逝啊，会造就不同的审美观。那它还有一个小小的不同啊，就是侧边的这个地方的涂装它是蓝色，但是呢，美版却没有跟前面的绿色是一致，而是一个黄色的涂装，这个就非常的诡异。莫非你是说这个不是玻璃，这个是灯吗？如果你要这样解释，那也就这么样吧。那它的一个塑胶的部分呢，可以看到日版的话呢，稍微偏暗一些，除了前方的 bumper 能够看出来之外，然后从上方。这个原本机器人的这个飞翼的部分可以看得更加的明显了。整体的一个塑胶的话呢，包括红色的，即使是红色的部分，应该也能够比较得出来。日版都是稍微暗沉一点，所以呢，当时的这一款的评价呢非常的不错，但是也没有说到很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大家还是普遍觉得这一款玩具呢，造型很奇怪或怎么样。但是我觉得。我记得我当时在做日版的时候，我就说这个造型其实我也还蛮喜欢，而且它在动画片里头也已经算是很接近了啦。那么 OP 呢，在变成这个造型之后呢，整个大了一圈，胖了一圈啊。那这个造型的车辆呢，也是更加的有侵略性了。前方的 bumper 还多出了这个爪子的部分，轮胎的话呢，也是做得非常的巨大，滚动性呢也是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玩具很轻啊，它这个塑胶呢，看上去呢。就是有一点偏软啊，甚至有一点点的这个感觉很容易出白痕，但实际上把玩呢却又不是那么样的脆弱啊，变形也会非常的简单。那它所有的配件呢都可以外挂在车子的上方啊，最明显就是这个宝剑，然后两侧的这个武器，这个武器的话呢是可以发射的啊，当时还是有子弹的这个设计啊，这按一下会发射，而且它这个子弹可以各位看一下，它是做出一个类似有火焰。啊，就是一个火焰的一个造型，啊，它是，并非是完全是硬式的子弹的一个样子，
这样扣上去啊，这样子。那它的这个武器可以这样张开来，这个的话呢是人形状态下去持有的，所以说呢，它到底是一门炮呢，还是一门十字弓啊？这个完全看你个人怎么去解释它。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动画片里头应该是没有所谓的十字弓出现的了啊。那它的武器，如果你不喜欢放在上面，你也可以把它拿掉，甚至呢，我们先展示一下。啊，他把这些武器都取掉之后的样子，因为动画片里头呢，应该两侧是没有外挂武器，但是我不太记得他在动画片里头车顶上有这么样一个飞翼的造型。那我们就来示范一下这一款来自于 Beast Hunters Voyage Class Ultimate 的一个变形过程哦，侧边啊这里这个把它给打开，那打开的时候注意一下这个地方呢有一点小小的白痕啊。我的视力呢不是很 OK 啊，这里整个打开之后的话呢，我们接下来把这个手臂呢，红色跟蓝色的地方啊有一个结合的卡扣，这里的话呢把它给稍微的扭一下，然后给往上打开来，这里你可以去看，它是有斜一个角度打开，那两腿这个地方呢刚自动松开了，两侧都给打开，然后两个胳膊往侧边翻出去，头给翻出来。那侧边这里的话呢，啊，这里顺便也刚刚已经解开了，解开出去，另外这两边都解开，解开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先把这个灰色的部分呢，这里灰色部分往后推，啊，这里可以给各位看一下，这里灰色部分往后面推，然后两侧过来到这里做一个简单的组合，组合好之后呢，这个往下放，然后把整个机器人的这个上半部旋转过去，旋转过去之后呢，我们先把两手的话呢，这里恢复过来，两侧组合卡扣扣下去，这个地方的话呢是这样子，整个塞进去啊，这样子塞进去，塞进去你要记得就是这个地方这个缺口我们要朝外，那我们就朝外的目的呢是为了把这个整个一个翅膀往后放下来之后，啊各位可以看到这里啊，这个地方白色的凸跟红色的一个凹，这里是要做一个结合的，给各位看一下啊，这里把它给扣上去，夹上去啊，它其实。它多少有一点组合的一个效果，但是并不能说扣得非常的紧，但是足够了，我只能说就足够了。然后两边的翅膀往下放下来，那腿的话呢，几乎是没有参与到变形啊，腿几乎没有。好，两侧把它给打正就可以了，两手给放下来。那按照动画片里头的一个形象的话呢，它的两侧的肩胛应该是要打开的，脚后跟翻出来。OK，我们这一款 Voyage Class 的一个 Artemis Prime 它的变形过程呢，就算大功告成了。那么动画片里头进到第三季的 OP 体格呢，整个变大变壮了很多。到这个时候呢，它已经跟 Megatron 一样高，然后比刚才更胖更壮一点点。那正面 PK 的时候呢，Megatron 已经不敢说呢，一定能够把OP 压着打了啊！这个玩具呢，当时最为人诟病的绿色的透明件，其实是有包括到眼睛的。它的眼睛的话呢，也是有绿色的透明部件，其实透光性还不错啊。但是啊，因为我们这里的光，我没有这个灯可以给各位做一个展示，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。那么它的一个眼睛啊，绿色的眼睛，相信就是觉得格格不入，而且它的面雕其实很丑啊。当时就为人诟病，就是没有鼻子。非常非常的怪啊，这个面雕完全的不好看。那我们甚至说是日版的话，由于眼睛是蓝色的关系，有稍微补救回来一点，这也是当时日版能够碾压美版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。当然，我们可以比对到胸口的蓝色的透明部件啊，武器蓝色啊，这些都是它的一个加分点。它的两侧的肩甲的话呢，我们就都翻出来好了啊。都翻出来好了，好，那玩具本身的质量怎么样呢？我觉得，你要跟现在的玩具比，其实它有几个加分点啊。第一个齿轮关节，手臂的啊是往侧边举才有啊，非常可惜，它往前后没有啊，就非常可惜。那还有一个地方就是膝盖，膝盖啊，膝盖这个声音算是很响亮了。那这里的话呢，有一点点的阻力而已，但是虚怎么说，就是那个，就是很大一格，这个叫什么？我忘记怎么说了，就是反正，然后侧边，给各位看一下侧边，
它不是球关了啊，就是勉强有一些支持的一个力度。脚后跟啊，是一个协助辅助很大的一个利器。那也可以看到它的腿部里头有甲轮子的刻画，啊，造型是做的确实是挺好看的啦。那武器透明的，这个能量剑吧啊，星辰剑吧，好像应该已经是星辰剑的吧，那绿色就看上去就很奇怪。那我们刚刚有提过了，这个武器的话呢，应该是这样子的，十字弓的一个状态下啊，去做一个发射，我们是 touch 一下。正常的去激发一下，推到底之后，啊，这样子试一下好了，难得有机会，哎，难得有机会对妹子发射子弹，对不对？好吧，那这一款的话呢，就是啊，来自于《领袖之证》第三季的 Voyage Class 的一个玩具，当年啊，已经啊10年前了啊，当时的乏人问津啊，人见人骂的过街老鼠。现在你想买到，恐怕也不容易了啊！而且可能比现在很多 Voyage Class 的玩具也来得好玩啊！我是喜欢这么简单、利落、便携的。利用这一集跟各位做个分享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